来自立法院的最新消息，历经将近两个小时的表决大战，终于三读通过疫后特别条例。立法院会今天表决处理普发现金6000元的疫后特别条例草案，经过前一天党团协商，今天院会处理没有共识的4项条文。国民党还是主张要发现金10000元，蓝绿都甲级动员进行表决大战。不过再也不敌民进党人数优势，顺利在上午11:16由立法院副院长敲锤完。完成三读，特别条例制定通过。敲响一声锤，立法院副院长蔡其昌宣布，政府要普发现金6000元的法援，以后特别条例草案通过三读。但前一天朝野协商依旧有4项条文没有共识，蓝绿党团都假动全到场，直接在议场进行表决大战。在马英九时代，他就一直在大傻逼，如果傻逼有用，国民党就不会垮台。钱让他这样乱花，不如来还给我们的人民。国民党最善用的就是制造名词空白的授权，按照国民党这个意思，然后其他的条款增加条文不要杂七杂八的，就是加进来，其实这个案子早就可以通过了。宣读条文时，国民党依旧高喊10000元，不过历经将近两小时的表决，民进党挟过半人数优势，将所有保留的条文顺利三读。民进党的版本清楚列出10项特别预算得以使用的项目，每一项都清楚明确，每一项都是台湾所需。疫后特别条例明定特别预算经费上限为新台币3800亿元，适用于普发现金、减轻就学贷款、振兴艺文产业外，也将挹注全民健保、劳保及台电公司。施行时间到2025年12月31号，但另一个焦点在钱何时会发下来。条例通过之后，那么总统颁布实施，行政院赶快将预算送过来，预算通过之后，才能进入到这个普发现金的流程，那预估呢最快也是在4月中以后。等行政院23号提出特别预算案后，普发现金6000元最快有望在4月发放。记者黄成博、洪伟才台北报道。